人呢一輩子就係一個過程，生命冇永久，時間一到，該老嘅老，該走嘅走。8年之後冇你，同樣都冇我哋最終都只不過係時間嘅過客。既然係過客，何必執着？我們都在用力地活着，酸甜苦辣裡醒過也醉過，也曾倔強脆弱，依然執着，相信花開以後會結果。我們都在用力地活着，愛恨成敗裡贏過也輸過，也曾燦爛失落，無悔選擇，相信磨難歷盡是收穫。